vivo X300 Ultra 可谓是来势汹汹啊。那本期就来看看它跟小米17 Ultra 徕卡版的对比，看点如下，推荐大家仔细去看。看对比前，先嘱咐一下各位啊，选边站队的事情不要去做，跟其他网友抬杠吵架的事情不要去做。如果您真的在乎手机影像的话，那么我希望您和本期摄影环节入选的这些朋友一样，多多的拿起设备参与到摄影中来。还有就是别忘了给我们节目来个点赞和加关注啊。那下面就看看这次有哪些网友的摄影作品入选了吧。前面这些照片我把设备名称的水页都删去了，目的就是为了在摄影环节让大家多讨论摄影本身，少讨论器材。到了节目最后的总结环节呢，大家就可以看到很多照片是什么设备拍的了。器材虽然分好坏，但是摄影不论器材，能成像的设备都能参与到摄影中来。欢迎收看 ZPH， 别忘了点赞和加关注支持我们啊。那下面就来看看这两台设备的表现吧。两台手机的后摄都是3颗镜头 ，vivo 是主摄超广角，还有一颗相当于自己 2.5 倍，相当于其他手机 3.7 倍的长焦镜头。但是它3颗镜头都是定焦镜头。小米那边呢，主摄跟超广角也是定焦镜头，但是它有一个 3.2 倍到 4.3 倍的光学变焦长焦镜头。现在看到的是 vivo 的拍摄界面，那这里就不多废话了啊，因为上期已经介绍过它的拍摄界面了。但是说一下这2天的变化啊，没错，就是这2天的变化。随着这台手机的上市，系统也在不断的更新。在新版本系统下，颜色模式的排列顺序不一样了，排列顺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默认模式跟人文模式中选择色彩模式的排序方式都发生了变化。现在看到的是小米的拍摄界面，那就更没有什么介绍的了，毕竟它已经在我们节目中出现过很多次了。那既然说到了颜色模式，那现在看的就是 vivo 跟小米的几种色彩模式的对比。这两台手机内置的色彩模式还是非常丰富的，我就挑了几种有代表性的放在一起对比。那 vivo 这边呢，就是鲜明、原色，还有质感和黑白。小米那边是徕卡生动、徕卡经典以及徕卡一瞬里的 M9 跟 M3 的色彩。这几种色彩模式里呢，我比较喜欢 vivo 那边的质感模式，以及小米那边徕卡一瞬里的 M3 的黑白模式啊。这2种模式给我留下的印象还是比较深刻的。那么大家呢，可以仔细对比这几种场景，看看有没有你喜欢的色彩模式。希望有这2台手机的朋友多多利用厂家提供的这些优秀的色彩模式，拿起设备多出去走走，拍摄一下你眼中的美好，多多的培养自己的摄影兴趣，也可以用这些色彩模式来表达你拍摄时的心情。这些照片除了鹈鹕的场景以外呢，其他的照片都是2台手机主摄拍的。大家可以看到它们的视角范围差距是非常大的。vivo 这边的主摄呢是等效35毫米的人文主摄，这个焦段摄影经验越丰富的人，或者说用相机拍摄经验越丰富的人，是用起来越顺手越喜欢的焦段啊。但是呢，这也不是绝对的。也许手机摄影普及之后，或者说你用惯了手机摄影的话，也许你会觉得24焦段更好更顺手。那么这点呢，没有优劣之分，必须您亲自体会2种设备之间的差异之后，才能理解为什么35毫米叫人文焦段呢？那为什么别人用24也能拍出好照片呢？反正所有一切都是您自己定就行了。
那看到这么多色彩模式之后，我希望大家能了解啊，任何照片的色彩都是可调的。那么评价影像设备的好坏呢，最关键的还是要看光学素质和解析力。那下面我们就正式对比这两台手机在影像上的表现了。测试前，这两台手机的系统都已经升级到了最新正式版。那么下面我们还是先从主摄开始聊。从硬件上说呢，感光器尺寸是小米的更大，原生像素是 vivo 的更高，光圈呢是小米的更大。但是呢，作为摄影人眼里，他们两个最大的不同是焦段的不同。vivo 这边是等效35毫米的人文主摄，小米那边呢是跟其他手机差不多的23、24焦段的主摄。看对比样片，测试的方式就是手机的默认设置，拿起来就拍。两边在颜色方面的差别就够大的了啊！你们更喜欢哪边的色彩呢？那由于这两台主摄等效焦段差距过大，它就没法放在一块比，它就不是一东西。如果现在直接比光学素质跟解析力的话，一定是 vivo 的更强，因为 vivo 这边已经相当于小米的 1.5 倍光学变焦了。那如果两边用相同的焦段来对比，比如说都是24、23焦段，那么这个时候 vivo 就是超广角镜头还是数码变焦拍的了。那在解析力方面，肯定是小米的光学主摄焦段更强了。但是作为数码变焦的超广角 ，vivo 能拍成这样就已经相当不错了。那如果焦段都来到相同的35焦段时候 ，vivo 这边就是光学焦段了，小米那边就是靠主摄的数码变焦了。那这个时候解析力，你还别说，小米做的非常优秀啊，一点都不输 vivo。那基本上就可以确定，小米这边是用主摄的高清模式拍完之后再数码裁切的。那既然说到了高清模式 ，vivo 这边的主摄是2亿像素的，而小米那边呢是5000万像素的。如果都用主摄的高清模式来拍的话，那 vivo 这边是35毫米焦段的，小米这边是23焦段的。这个时候解析力的差别是非常巨大的啊！你可以说 vivo 这边是有焦段优势的，但是这解析力和细节呈现的差距也实打实的摆在这儿了。那镜组的光学质量方面呢，也就是边角画质把控上啊，那 vivo 的主摄呢是非常好的啊，上期已经肯定过了，它35毫米的主摄呀就应该有非常好的光学素质和边角画质把控能力，而且它确实也做到了，做得非常极致。那么小米那边呢，肯定跟 vivo 比不了，但是作为底更大、视角更广的主摄来说，它的边角画质把控，或者说它镜组的光学质量已经很不错了。再说超广角镜头，感光器尺寸 vivo 这边大的太多了啊，光圈也是 vivo 稍微大一些，两边的视角呢写的都是等效约14毫米，但实际上 vivo 的视角更宽一些。看实拍样片，色彩风格的差别呢，我这边就不评论了啊，好吃的好看的是没有标准的，你们喜欢哪边哪边就好。视角差距如图所示，这个红边就是小米拍不到的范围。那么中心解析力方面啊 ，vivo 的更好。换一个场景再对比一组，同样的颜色的差别呢依然存在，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那么中心解析力方面依然存在差距啊 ，vivo 的更好。看来两边在硬件上的差距，在白天的默认设置下就能体现出来。两边的超广角都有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那么在高清模式下呢，解析力也依然是 vivo 的更强。那镜组的光学质量这方面啊，两边边角画质都是有些下降的。要是仔细分析呢，还是 vivo 这边稍微强一点点。但是这强了一点点可了不得啊，因为 vivo 的感光器实在太大了，它的超广角视角也实在太广了，能有这么好的镜组光学质量，那真的相当不易啊。再说长焦镜头 ，vivo 这边呢是相当于自己主摄2.5倍，相当于其他手机，也就是小米那边3.7倍的定焦长焦镜头。小米那边的长焦镜头呢是3.2倍到4.3倍的光学变焦镜头，这一点呢还是非常不错的啊，可以在一个镜头上有2个焦段，还可以节约手机的内部空间。当然了，以现在的技术，变焦的范围有点小而已啊。那么它们的底都是一样大的，原生像素也都是2亿像素。对比样片呢，先从50毫米开始，50毫米呢，它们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也是大家平时应该比较常用的焦段啊。那么在颜色方面呢，两边依旧是有区别的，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那么在解析力方面啊，两边半斤八两，就是在数码处理的呈现上有些区别。小米那边是涂抹感更重 ，vivo 这边是颗粒感更重。现在对比的是75毫米焦段啊 ，vivo 那边75毫米焦段还是主摄的数码变焦，小米已经是光学焦段了，它的光学长焦镜头是75毫米到100毫米嘛。
所以说这个时候要是比解析力的话，那肯定是小米的更高啊。之前说过，小米的这颗光学变焦的长焦镜头呢，它有意义，但是没意思，因为它的3.2倍到4.3倍之间的75到100毫米之间的变焦范围实在是太小了。不过它正好包括了 vivo 的85毫米长焦焦段。那如果都是85毫米光学焦段对比呢，两边的解析力就是同一水平了。他们俩的长焦镜头都是有2.1像素高清模式的。那么在高清模式下，两边谁的解析力更高呢？或者说有悬念吗？当然没悬念，肯定是小米的解析力更高啊。小米的2.1像素高清模式在拍摄的时候，从按下快门到成像中间隔的时间非常的久啊，它有非常多的时间在进行多张合成和数码计算。那到底有多长时间呢？我也没算，反正从这段录屏里边大家也能看出来。总之它用了这么长时间做后期处理，它解析力要是再不高的话就没有天理了。再反观 vivo 的2.1像素拍摄模式，它的成像速度是非常快的，基本上按下快门就能成像。小米拍摄1张照片的时间也许够 vivo 拍7、8张的了。也许是 vivo 希望能给用户更好的拍摄体验，2500万像素、5000万像素、2.1像素的拍摄体验都尽量接近。但是总之呢，它这么短的处理时间，要是还能比小米清楚，那也是没天理了。现在是230毫米数码变焦的对比，就是一般手机10倍数码变焦的。那么在解析力方面呢，从画面上看啊，我感觉小米的稍强。现在是690毫米，一般手机的30倍数码变焦对比，已经是超远的数码变焦了。那么这个时候在解析力上呢，两边其实靠的全是 AI 啊，全是算。那么小米那边呢，就是涂抹感重 ，vivo 这边呢就是颗粒感强。那么这俩您觉得哪边更好呢？那这次 vivo 不还新推出了一个400毫米的增距镜嘛？如果你不嫌麻烦带出去的话，那么你在拍摄远方的时候可就有优势了。那现在就是 vivo 400毫米增距镜和小米那边30倍数码变焦690毫米的对比啊，可以看到这个差距是太大了。无论是红色漆面的裂纹啊、痕迹啊，还是生锈地方的天然纹理啊，这些差距确实是数码变焦没法比的。而且呢，这颗增距镜呢也能数码变焦。现在看到的就是400毫米增距镜2倍数码变焦到800毫米，和小米那边60倍1380毫米数码变焦的对比。那解析力的差别当然也是天壤之别了。只不过用 vivo 你要想有这么好的远摄效果，就是出门得带一个增距镜。再说微距拍摄，这两台手机都可以用超广角和长焦来拍摄微距。那现在看到的就是两边用超广角在数码变焦到主摄焦段来拍摄微距的效果，其实就是用主摄接近被摄物体，系统就会自动切换到超广角来拍了。那么这个时候解析力是 vivo 的更好。那么长焦微距这块呢，就是打开他们的微距模式，这个时候他们都会调用长焦镜头来拍摄微距。那么小米那边的长焦呢，拍摄微距效果很一般啊，无论是最近对焦距离还是放大比都是不如 vivo 的。那么都是长焦镜头的情况下，它们的差距还不是非常明显啊，其实也是 vivo 的更好。那 vivo 这边呢，还可以用长焦数码变焦来拍摄微距，这个时候解析力的差距就比较大了啊 ，vivo 强很多。再看前摄，用的就是前摄的默认设置，没有调其他的选项。在默认视角下呢，是 vivo 的更宽广一些啊。第一个场景呢是在阴影下拍摄的，两边磨皮美颜的痕迹呢都不重，清晰度都是非常高的，肤色略有区别。从我的显示器上看呢 ，vivo 那边略显红润，但是这种略显红润呢，我不知道你们的显示器看到之后会有什么效果啊。总之，它们之间的差距是非常小的。现在这个场景是在阳光直射的条件下拍摄的，两边肤色明暗方面的差别是比较明显的。vivo 那边呢稍微显得红润一些，但是还是明暗的差别更大。那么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其实我觉得两边都非常好看啊，但也许啊，小姑娘就是那种喜欢白嫩肌肤的可能会更喜欢 vivo， 老爷们儿的话可能会觉得小米挺有味道吧。现在是前摄录像对比，这回两边肤色的差别就更大了，磨皮美颜方面的差别也比较大。vivo 那边呢看起来美颜的效果更重一些，小米那边更自然。但是两边在经过阳光直射的场景时候，小米那边的脸上出现了过曝， vivo 脸上的光影变化更加柔和。两边的防抖跟清晰度是属于同一级别的，你们更喜欢哪边的前摄录像效果呢？再看人像拍摄的对比，用的也是手机人像模式的默认设置，没有调其他的选项。
第一个场景是在阳光直射的环境下拍摄的，对于拍摄人像来说是非常难的场景。vivo 的面部看起来更柔和，那相比之下呢也更平一点。小米的面部出现了过曝，但整体立体感更强。我个人还是喜欢 vivo 这边多一点。第二个场景是在阴影下拍摄的，对于拍摄人像来说呢难度降低了，两边拍摄出来的效果都是非常优秀，也是非常接近的。当然这点呢是针对人物面部来说的，如果算上衣服的颜色、背景的颜色的话， vivo 这边的色彩效果更好，小米有些发白。不过发白也有发白的好处啊，发白的时候面部看起来也会亮一些，这种效果可能女性用户更喜欢。vivo 的人像呢也是有2亿像素模式可以选的，小米那边呢就是1200万像素，那这个时候在解析力方面的差别是非常大的啊。但就是 vivo 的2亿像素人像呢，人物的面部呢就没有默认模式那么的精致了。再说直出扩张度的对比，上期已经说过了 X300 Ultra 在这次色彩模式上的变化了，它所有的色彩模式都不是沿用之前 X200 Ultra、X300 Pro 上的，所有的色彩模式都是从底层重做重构的。那么在扩张度测试环节呢，这些色彩模式的性格也发生了变化。现在所有的色彩模式都能保留充分的亮部跟暗部的细节，都能满足你拍完之后在后期的需求。跟小米对比呢，小米那边主要用的是徕卡生动跟徕卡经典2种大色彩模式，那 vivo 这边呢用的就是默认模式的鲜明还有原色2种模式。他们俩在这种大光比的环境下，无论是主摄和超广角呈现出来的效果呢都是令人放心的啊，亮部跟暗部的细节呈现都是非常丰富的。但是由于他们俩的主摄焦段差距实在是太大了，那么在测光方面呢肯定区别也是非常大的，所以主摄看起来效果差别是比较明显的，但是依然都有很好的亮部跟暗部的细节呈现。那么这两台手机无论是默认设置啊，还是我选的这几种色彩模式呢，拍完的照片都有充分的后期空间，都可以满足您拍完之后在后期的需求。下面再说夜景的对比，那么对于这两台旗舰手机来说呀，普通的城市测试环境啊，对于他们来说是没有压力的。但是呢，这些场景是非常能说明问题的啊。说是普通的城市夜景，但都是经过我们精挑细选的测试场景，有强光，有阴影，光比非常大。他们在亮部跟暗部的细节呈现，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都有非常好的表现。只不过呀，到了比较难的场景，还是能看出区别的啊。比如说这个场景，主摄的表现上呢，小米这边的高光呢看起来更亮一些啊。当然你也可以说没有 vivo 那边的细节呈现好。不过到了超广角对比呢，这就没有什么可说的了啊，就是小米没有 vivo 的好，差别非常明显。这个是硬件上的差别比较大导致的。那解决办法呢也是有啊，比如说这个场景，主摄两边看着差不多，超广角的差距依然明显。那么这个时候呢，只要小米别直出啊，把自动夜景打开，这个时候拍摄的效果呢就没有问题了，只是成像的速度会变慢。vivo 那边呢就是直出，摁下快门就能成像。那来到城市比较昏暗的环境呢，主摄的细节呈现呢有一点差距啊，你可以说 vivo 这边是焦段优势导致的。但是超广角这个差距呢就比较大了啊，硬件规格相差太远。再看中长焦的夜景表现，现在是50毫米主摄数码变焦的对比，亮部呢 vivo 的稍微好一些，小米那边已经偏蓝了。那么到了85毫米都是光学焦段的对比呢，两边的水平非常相近。到了10倍数码变焦230毫米焦段呢，两边同样也都是很优秀的。现在是非常暗的环境，依然是85毫米长焦的对比，它们都是光学焦段，两边的水平呢也是非常相近的。现在是230毫米的对比，相当于一般手机10倍数码变焦了，两边的效果依旧是非常接近啊。当然如果要细挑的话，包括前面85毫米和现在230毫米的对比，有些地方确实是 vivo 看起来好一些，但那也只是看起来。如果看门道的话呢，它俩基本也属于同一水平啊。到了极暗环境就要打开夜景模式了，看看厂家软件配合的表现怎么样。小米那边呢就是最强的自动夜景了。那么一般第一个祖传神树场景呢，两边不会拉开什么差距，但是这回超广角的差距就已经非常明显了啊。vivo 的细节呈现强很多啊，毕竟 vivo 的超广角是主摄级的。第二个比较难的健身器场景，主摄的细节呈现上的差距呢就比较明显了。当然 vivo 这边的优势呢，你可以说更多的来自于焦段的优势啊，但是这个差距就是差距。
那么超广角对比呢，细节呈现的差距就更大了啊，因为它们硬件之间的差距实在是太大了。主流小路场景主摄上的差距啊 ，vivo 凭借着焦段的优势呢，确实细节呈现更多一些啊。反正甭管哪有优势吧，差距就是差距。那么超广角之间的差距依然是比主摄之间的差距还要大啊，这个没有办法啊，不可逾越。最后一个最难的祖传神树 Pro 场景，主摄的细节呈现没有悬念啊，那么超广角的细节呈现呢，更没有悬念。再说视频录制。这回在录像规格方面 ，vivo 在录像的拍摄界面中直接就给出了 log 的拍摄选项，而且这次它是全镜头、全焦段都支持 4K 120帧10比特的 log 视频，而且呢还给出了各种色彩模式以及2种专门的电影拍摄模式。小米那边呢，如果拍摄 log 格式的话，需要到专业模式里边，普通模式里呢不提供这些专业的选项，那这点也挺好啊，省得用户误操作。但是它的超广角是不支持10比特 4K 120帧的 log 格式的，只有主摄跟长焦支持。那不管手机有多少录像的规格啊，所有的基础都是手机的默认设置下的录像表现。那现在看到的就是主摄白天手持的录制表现，没有架子，没有稳定器，两边在颜色方面的区别还是挺大的。你们更喜欢哪边的表现呢？清晰度、解析力就不说了啊，因为它俩主摄的焦段差别太大了。但是防抖方面是 vivo 的更好。现在是超广角对比，颜色方面的区别还是挺大的。vivo 这边更沉稳，小米那边更亮堂。防抖跟清晰度，他们俩倒是同一级别的。现在是50毫米录像对比 ，vivo 那边相当于自己的 1.5 倍，小米那边相当于自己主摄的2倍。当然了，他们也都是主摄拍的啊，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颜色方面差别非常大啊，我不知道你们更喜欢哪边。那么清晰度方面呢，小米的更高，防抖是 vivo 的更好。现在是85毫米光学焦段的对比，颜色方面依旧是 vivo 的沉稳，小米的亮堂，清晰度跟防抖两边都很优秀。现在是30倍数码变焦的对比啊，但是 vivo 那边呢是相当于自己的20倍数码变焦。vivo 这边噪点更多一些，小米那边涂抹感更多。但是它们最大的区别还是颜色上的区别啊，还是 vivo 沉稳，小米亮堂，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现在 vivo 这边安装上了400毫米增距镜的录像效果，右边的小米呢就是30倍数码变焦的录像效果，因为它最远的录像焦段就是30倍数码变焦了，两边在解析力方面的差别是非常大的啊，这个没有办法，毕竟 vivo 那边有外挂嘛。现在 vivo 是400毫米增距镜的2倍数码变焦，也就是800毫米焦段，小米那边依旧是手机的30倍数码变焦，这个时候解析力的差别看着就更明显了。现在是主摄夜晚的录像表现，它们俩相对于白天来说呢，清晰度跟防抖都有些下降，但是在这么暗的环境下，它们的表现都是十分出色的。但是要说表现更好一些呢，我觉得是小米的更好。现在是超广角的录像表现，那这个就没有办法了，就不用谁觉得了，这肯定是 vivo 这边的强很多啊，强的不是一个级别的强，因为这就是硬件的差距。现在都是85毫米长焦夜晚的录像效果，它们都是光学焦段了。vivo 那边裁切的更多一些啊，可能它是为了更好的防抖吧，但是从清晰度跟颜色上说，都是 vivo 的更好。随着系统升级 ，vivo 这边10倍数码变焦在夜晚录像的效果比上回有了明显的改进啊，就是噪点少了，但是涂抹感呢相对的增加了一些。小米那边的噪点是比较明显的，但是可以看出来它的清晰度也是非常高的。颜色方面，我觉得还是 vivo 的更好一些啊。结尾总结还是就着本期摄影精选入选的这些照片来总结一下这两台手机的表现。这两台手机在影像上肯定都是高手中的高手啊，那他俩肯定不能随便从大街上抓个傻子过来就比高低啊，两个高手间的对比才有意思嘛。那 vivo 的主摄在首发了全新硬件的情况下，依旧有着很好的镜组光学质量，而且解析力很高。小米的主摄也是非常厉害的啊，高质量的35毫米数码变焦是亮点。超广角的差距呢就比较大了，那这方面没办法啊 ，vivo 就是硬件碾压。长焦的对比呢，小米可以说是只强不弱，但是 vivo 要是安装上增距镜之后呢，那就是另一个世界了。那微距、人像、前摄这些都是 vivo 的稍强，那直出宽容度呢，两边都很不错。夜景各个环境下的平均表现呢，主摄上是 vivo 的稍强，那超广角呢就是 vivo 的强很多了。长焦呢，两边是差不多的。
录像在综合白天和夜晚之后啊，两边算是各具优势，但是超广角在夜晚的差距啊过大了。那节目的最后呢，各位可以说一下你们更喜欢哪台手机的工业设计，就是你更喜欢哪台手机的造型呢？如果你喜欢 vivo 打1，喜欢小米打2。OK， 到结尾了，看完前面内容，希望在选择方面为您提供了帮助，也希望您能喜欢我们的节目，别忘了给我们来个点赞和加关注啊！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